接着我们要将我们的配件取下，首先我们先取下刮刀，直接往上抽取即可拿下我们的刮刀了。再来要取下揉面杆，将我们的拉杆往内横移之后，左手压住揉面杆，右手拉住拉杆，注意我们的左手食指要压住我们的拉杆，不要让它往外弹。这个时候往上抽取，抽取之后我们的揉面杆即可轻易的取下。这时候我们再轻轻放回拉杆，这样就可以更换其他配件。